殘障的。因為當時咧話俾大家聽，我係殘障，所以咧如果我唱錯咗咧，唱得唔好咧，唔好怪我。然後那個主日結束以後，牧師有跟全教會一起為我禱告。咁嗰日主日結束之後咧，牧師同埋全教會嘅弟兄姊妹一齊為我祈禱。在那個之後，我很快我就回家休息了。好快我就翻屋企休息啦當日。那個星期在主日的那個下午，我就覺得，好像我比較沒有那麼難過，因為我本來兩個眼睛那個 vision 差很多，我看東西都是很暈的。可是我那天晚上，我覺得好像不那麼難過了。咁當日下晝我已經發覺我隻眼唔係咁辛苦咯喎，因為我兩隻眼嘅差距咧好大，所以有時睇嘢會頭暈。但係嗰日下晝開始已經冇呢個感覺啦。然後星期一回去醫院看我上一周做的一些那個驗血的報告。咁由禮拜一咧，我翻去復診攞報告。然後醫生告訴我的報告還算蠻正常的。咁醫生話我個報告仲係幾正常喎，因為我免疫系統的問題，所以我白血球、紅血球很多東西都很低，就是比正常人低很多。因為我免疫系統出咗問題，所以我白血球、紅血球咧好多嘢都比正常人係低嘅。但是其他的幾個每次生病的時候就發作到很高的指數，像CRP 這些東西，反而是很正常的。咁其餘幾個指數咧，我每次發作嘅時候咧，都係升得好高嘅，但係今次都好似 OK 喎。所以我的心裡知道上帝的手在醫治我。所以我心裏邊知道咧，神嘅手係嚟醫治我。然後我醫生就叫我每隔1週都要回去驗血，一直 follow up，一直追蹤我的情況。咁由醫生就話你翻屋企咧，又每過一個禮拜咧，你哋過嚟再抽血驗追蹤一下啦。然後星期五就是前天。星期五就前日，我又第二次回去做檢查。我第二次翻去做檢查，因為我要看很多的那個 clinic， 很多的專科。因為我要睇好多嘅專科，我要從神經科看到眼科，再看到免疫系統科。要由神經科睇眼科，又再睇免疫系統科。所以 Alice 姐妹一直打電話給我，都關機了。所以咧 ，Alice 姐妹一路咧喺度打電話俾我嚟關心我。然後我最後等到好像3點多。又等到3點幾嘅時候，終於看完了全部的專科，終於睇晒啲專科啦。那每個醫生也都給我很好的答案，說都蠻正常的。咁每個醫生俾我答覆都好好喎，就好正常。我跟醫生說，我同醫生講，我覺得我眼睛應該好了。我覺得我眼睛應該好翻啦。但是我再在醫院再等下去的話，但係如果我再等喺醫院度再等落去嘅話咧，可能我的神經病會發作，可能我神經病會發作，我會想罵人啊，我等太久，想鬧人嘅啦。所以感謝上帝。所以感謝主，我要告訴大家的就是我要話俾大家聽嘅就係上帝的恩典真的夠我們用，神嘅恩典真係夠我哋用。我一直最近在看一本書，是 Alice 姐妹借我鼓勵我看的一本屬靈的書籍。最近我睇緊一本書係 Alice 姊妹係鼓勵我睇嘅屬靈書。裡面有一句話是 Madame Gayen 的蓋恩夫人講的。咁咧有其中一句説話咧，就係蓋恩夫人講嘅。她說：苦難的火焰燃燒出上帝的光輝。佢話苦難個火焰燃燒出上帝嘅光輝。當我們人生很平安的時候，你走得很快；當我哋人生好平安嘅時候，你走得好快。你也很忙，你忽略了很多東西。你好忙，你會忽略咗好多嘢。可是當你苦難來臨的時候，但係當苦難嚟臨嘅時候，可能是疾病，可能是財務，可能係財務，可能是感情，可能感情，可能你失去愛的人，可能你失去愛嘅人。那個時候你真的什麼都沒有。呢個時候你可能咩都冇啦，但是你只有上帝，但係你只有上帝。在上帝的裡面，喺神嘅裏面，他給我們是絕對的平安。佢俾我哋嘅係一份絕對嘅平安。而我們面對黑暗最大的武器，喺我哋面對黑暗嘅呢一段路程，就是不停的禱告，就可以不停嘅禱告，不住的讚美，不住嘅讚美。只要有一個呼吸在，只要我哋有一息嘅呼吸啫，你就有無限的希望，你就有無限嘅盼望。願主祝福每一位，願主祝福每一位。